你伫风中行来，真美满。要对倒位来讲起迄段长节，坎伫历史旁徛哀伤的故事。1952年10月17迄天，半暝，乌云大四边，天星大煞去，咱也袂赴讲暗暗，恶魔的亲手怀抱傲慢，将你雄雄压走去。就安尼，生死决离，长长的等待，是你的爱甲意志，予我勇气坚忍，面对无尽权力斗争，艰难活落去。迄时，写批信安慰，是咱日常的密语。我将心思意念藏伫日记，偷放苦文。你伫风中行来，真美满。